教学现场上面我们所面对的学生跟家长所面对的孩子，他可能未来的确想要把 AI 的发展成为他自己工作投入的这个目标，可是他目前怎么去建立他跟 AI 跟人工智能的关联性？例如说今天小朋友如果说啊，妈妈，那这个所有的电脑我现在只要讲话它就会跑出文字来啊，我干嘛学会打字，我干嘛学会写字，看样子这个孩子所提出来的想法是他已经依赖了 AI 人工智能帮他做事情。是，那你怎么去改变孩子说其实 AI 真的是你的工具嘞？我觉得核心的问题在于说我们的目标是什么。我觉得在教育上对孩子的引导还是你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，然后你要具备什么样子的能力，那这些东西是不论工具怎么改变都不会被改变的。